病人自主权利法开放病人去咨商提早做医疗决定，不过施行5年来，却干那10万多人签名，占无到1%。立委认为是因为咨商费用伤贵啊，所以要提案修法。为了尊重病人自主宪章，咱国伫2019年施行病人自主权利法，也是亚洲第一部保障病人自主权利的法律。透过有力医疗照护咨商，简单叫做 ACP， 病人有权决定人生最后的医疗处置。不过，病死法上路5年，只有10.3万多人完成签署，签署率大约是0.45%。朝野立委批评成效无好的原因，除了咨商费，一个人需要2000至3500，有一寡病人签署了后家属无认同，也定发生医疗纠纷。病人的决定，家属呢事实上是他不认同，而跟医生发生争执的事件哈，尤其是在安宁疗护发生率更高哈，所以卫福部哈如何支持医生贯彻病人的决定做医疗？我们医疗人员，我们政府必须要帮他去正视他，让他能够好好的过晚末期。卫福部表示，为要鼓励民众量早规划末期医疗照护，健保署为今年5月1日起，扩大增加65岁以上重大伤病患者，甲大家医计划的65岁以上多重慢性病患者，甲有力医疗决定无高之限大院，放宽门诊也会当给付有力医疗咨商费，有高大约有180万人受益。原本呢，卫福部是有打算2026年是要全民免费的。那当时你们这样的一个目标跟方向，其实对于整体的推动是很好的一个方向。但是后来为什么又缩回来了？健保的财源有限，那怎么才是比较重要的？大家可以来讨论。朝野立委党团昨日提出几项的版本修改病死法，包括希望放宽 ACP 经费、ACP 执行场合不当只限医疗院所，应该达至长照机构等。对此，卫福部长邱泰源强调，愿意以开放的态度，继续甲外界沟通讨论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